7月2日就是罢免案的投票日，国民团体今仔日就甲民进党立委做伙出来呼吁选民，就爱去投同意票。因为国民党是邀请到民众党做伙去参加7月初5要举办的反恶霸活动。另外，检方是继续咧侦办连续造假案件，针对着民进党立委蔡其昌、何欣顺的罢免案，是查出有伪造4258份的连署书，即马是已经起诉国民党台中市党部等34个人。 大声喊口号，要让5个国民党台北市的立委落台。大罢免来到第3阶段，离7月2日投票剩无甲1个月。国民团体27去甲小巨蛋头前，请民众投同意票。几个民进党的立委甲市议员嘛来到小厅，用行动响应全台湾的示警。我们一定在这一场大罢免、大成功的战役之中，绝不缺席来协助公民。 另外，有公民团体宣布7月初5开始，为桃园罢免区起鼓，透过机车队沿路救支持，催出同意票。面对民团甲民进党合作的气势，拿白联手展现在野反制恶性罢免的力量。国民党台北市党部代理主委，也就是台北市议会议长戴锡钦，伊特别拜会民众党团总调吴国昌，邀请伊参加7月初5反恶霸的活动。吴国昌嘛宣布要举办向市民报告的集会，邀请南洋的立委来参加。台湾的民主被赖清德所领导的民主进步党逼到悬崖旁边的时候，退无可退，无需再退。 我们必须要勇敢地站在第一线。20号，民众党也将举办一场大型的造势活动，同时他也有邀请我们国民党台北市5位的立委来共同参与。那站在台北市党部的立场，我真的非常感谢国昌主席能够雪中送炭。除了我们自己个别选区跟有渊源的民众党的委员来做合作之外。 当然，我们也会做一个整体性的合作。不过，国民党不时连署的风波要继续伫咧拖。检方侦办绿营立委蔡其昌甲何欣顺的罢免案，查出国民党台中市党部涉嫌要求党工抄党员的名单，伪造4258份的连署书，27侦结起诉34个人。利用该党党员名册集体抄写伪造罢免案之提议人名册，递交中选会，行使伪造私文书。 且非法利用被伪造人之个人资料，自身损害于被伪造人、被提议罢免者。这些国民党的基层党工呢，接受上面的一声令下，那去做这些事，现在被起诉了，却好像呢，上位者对他们漠不关心。 检方指出，国民党台中市党部第1组总干事吴匡良、书记长陈建峰，加做高阶干部，事后却受未正的行为，一直到侦查终结进程才先认法案，甲这2个人要求当判刑。公视新闻台北报道。